我是一个小天哥，我给你们画一个唱歌。再不好，再不得了，那你这1次、2次、3次，你就跟他说，你又不能这么说我，然后说你换位思考。我姐姐，你看我的新姐姐，这是我的好看的姐姐，她叫王依兰，我叫王一晨吧。你们知道我吗？你们是个小乖乖。不是，那不你拍段子。哎，不抱我了。没关系的。哎呀，小乖乖，你别抱着我了。我给你们个笑气瓶，我刚给你们看粉丝呢。你们呀，知道我是个粉丝吗？来拍照。这有什么看的？这有什么看的？你别把手机给我摔了，我先跟你说清楚啊。那是我这个小乖乖，给你们发粉丝给你看一看啊，给你个小爱心，给你们可以看一看啊。好，找看你们这是个小飞机。